刚刚踏入发育期的女生，运动完之后流汗啊，甚至是你跟男朋友，就算你不喷自己，你也喷一下他了。好，我是可能今天呢就要跟大家谈一个比较有点小害羞的话题，就是私处护理的保养。很多女孩子讲到这个话题哦，就会很害羞，很不知所措，不敢讲，不敢问。其实我自己也是这样子啊，我以前都是不敢讲，不敢问的。我以前自己看自己的时候啦，我都觉得哟，怎么有点像蛤蜊的。所以搞到我都不懂怎样去保养，但是到现在我才懂保养私处的重要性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来分享一下我自己平常是怎样保养私处的，而且尤其是那种刚刚踏入发育期的女生，你们一定一定一定要看完，因为这个对你们很有帮助。第一步是清洁，记得一定不要用水喉冲洗阴道，只要洗外阴就够了。而且有一个位置哦，大家一定会忽略掉，就是我们的小阴唇跟大阴唇之间有一个坑位，这坑位呢就是最容易藏细菌的地方。所以当你洗的时候呢，你记得一定要拨开，然后洗中间的这个坑位。然后重点来了，就是接下来要用什么去洗它呢？我个人是非常非常不建议你用冲凉水，也就是shampoo啊。body gel 啊，因为大家都贪方便，直接冲凉的时候就一次过洗完它。No， 因为女生的私处是偏酸性的哦，但是冲凉水又偏碱性哦，加上一些冲凉水有一些假香精啊，化学物啊，所以就会破坏掉女生私处原有的那个益生菌。尤其是来月经的女生啊，私处会痒的女生啊，我个人是非常建议用这个我自己也有在用，就是 Hush 的抗菌清洁露。这个牌子呢在台湾是非常非常火的，马来西亚有很多地方在卖。它呢是可以平衡你私处的 pH 值，抵抗细菌的滋生，你就不会那么容易痒，不会有异味或者是特别多白带，因为这些东西都是跟长细菌有关系。那我最喜欢这个东西的地方呢，就是它的成分全部都是用天然植物萃取的，就连它的香味哦都是用天然精油提炼的，一定不是化学香精。你知道我们私处是非常敏感的，坚决不要碰化学的东西。然后呢，它是水水的搓一搓就有泡泡了。我自己用这支呢，我是感觉很舒服的。它的味道呢就是木地的，就是木香味。它的味道闻起来有一点像是 Jo Malone 的那个木的那个香水味，就是很舒服，而且我觉得味道感觉很有性格一下啦。它另外呢还有两个味道，就是 Orange 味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花香味，两个都很不错，主要看你喜欢什么样的味道啦。用完之后你不会觉得很油，也不会觉得很干，反而有一种保湿的感觉，而且有点小小冰冰凉凉的 feel， 就是很清爽。重点是它可以有效抗菌，这点才是最重要的。除了清洗之外，尿尿讲骂拍拍也是一种学问来的哦，因为我们的肛门哦跟阴道距离其实是很靠近的，大概只有5 cm， 真的是一点点距离而已，所以我们的肛门的细菌很容易会带到阴道那边去。记得上完厕所之后呢，体出一定要从前往后这样子嘛，或者是轻轻印上去就可以了。那如果出门的话怎么办呢？尤其是你来月经或者是来白带的时候，异味会很大，有时候大到你自己都嗅到了那种程度，你知道吗？你又没有办法带着大大只那个清洁露出门，那 Hush 里呢就一支小小只的喷雾，每次你上完厕所之后，你只要喷一喷就 OK 了，而且小小一只哦，带出门很方便。来月经的时候我都会带在身上，你知道来月经的时候味道真的是很大，而且会有腥味，有时候你会痒，然后你又在大街上很难伸手去抓的嘛，你知道吗？真的是很尴尬的一件事情来的。这个时候呢，你用这个喷一喷止痒消异味，来月经的时候一定要用。它的喷头哦是很细的，就是喷出来哦，它可以散播的均匀一点。而且啊，这个上完厕所之后，你无论是这个角度、那个角度、这个角度、那个角度，其实都 OK， 就是。No problem。 那除了月经之外呢，什么时候可以用这罐东西呢？就是你游完泳之后啦，运动完之后流汗啊，甚至是你跟男朋友爱爱之后都可以喷一喷，就不怕细菌跑进去阴道里面了。就算你不喷自己，你也喷一下它了。它喷下去的感觉呢，就是冰冰凉凉很清爽的感觉。一些人讲哎呀不用脱毛的啦，也有一些人讲脱毛才是最干净的。那我个人是觉得呢，以前没有内裤的时候毛就是保护我们的阴道的嘛，但是我们现在有内裤了，毛就变得比较容易藏细菌，而且会痒啊，甚至是你穿泳衣的时候毛会跑出来就不好看，你知道吗？
但是脱不脱毛这种东西呢，是见仁见智，你们喜欢啦。最重要的是脱毛的方式。有些人呢，就会在家里面自己用剃刀剃掉，但是缺点就是很容易不小心刮伤，就细菌感染了咯。也有一些人会去做 Brazilian Waxing， 就是在你的毛上面涂一层厚厚的热蜡，然后巧克力色的，等干掉的时候再拔掉。这个真的非常非常不建议，很痛。也有一些人呢会去做 laser 激光脱毛，这种方式呢就可以永久脱毛，算是比较安全和第一次剂型的一种方式啦，缺点就是比较贵咯。那如果你是没有什么 budget 的话，其实在家里面适当的自己修剪一下就好了，戴硕剪刀也是5.9块包吧。我自己拍这支片呢也做了很多的资料收集，希望对你们有帮助啦，而且不要怕发问，敢敢发问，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在留言那边问我。我是可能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好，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关注我哦，拜拜。